大家好，我是丽姐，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感谢大家的订阅。家人们呢，今天给大家讲一个特别让人意想不到的故事，真的是太出人意料啦。这个故事的女主角叫小文，是咱们广州的一位富家千金。你们可别小看这个女生，虽然是个富二代，但人家可是名牌大学毕业的高材生呢。小文的父母是改革开放后白手起家的企业家，做生意特别有头脑，把女儿捧在手心里养大的。作为独生女，从小到大都是要什么有什么，名牌包包、限量球鞋、豪华轿车，那都是标配。在广州，她住的可是顶级豪宅小区，平时逛街都是往高端商场跑。小文在我这儿做了会员好几年了，一直没有合适的对象。她父母就一个心愿，就是希望女儿能找个本地人，这样以后也好尽孝道。但是呀，天意弄人，事情的发展往往就是这么奇妙。去年夏天，小文的闺蜜嫁到了台湾。说实话，当时小文还觉得特别不可思议，因为在她的印象里，台湾那边经济落后，生活水平可能还不如二线城市呢。她总觉得闺蜜是因为爱情冲昏了头脑才会做出这样的选择。丽姐，你是不知道，我当时真的觉得闺蜜疯了。小文跟我说起这段往事的时候，忍不住笑出声来。我那时候还劝她说，你看看我们这边的生活多好啊，高楼大厦，购物中心，网购方便，怎么就要跑去台湾受罪呢？可是后来闺蜜在社交媒体上发的照片却让小文有点懵。只见闺蜜 PO 的照片里满满的幸福感扑面而来，街道干净整洁，老房子虽然旧，但是很有味道。菜市场的水果蔬菜新鲜又便宜，最重要的是，闺蜜嫁过去的老公家庭条件也很不错，把她照顾得特别好。我那时候还以为闺蜜是在过滤镜下美化生活呢。小文说到这里，脸上露出了不好意思的表情，于是我就决定亲自去台湾看看，想要揭穿闺蜜的谎言，结果这一去可真是让我大开眼界了。就这样，抱着探索真相的心态，小文来到了台湾。谁知道这一趟不仅改变了她对台湾的所有认知，还遇到了她的真命天子。记得那是个特别舒服的早晨，小文跟着闺蜜来到一家开了50多年的老字号早餐店。这家店看起来很不起眼，装修也很老旧，要是在广州，小文估计连门都不会进。但是闺蜜说这家店可是远近闻名，每天都有大批老顾客专门来吃早餐。你知道最神奇的是什么吗？小文跟我说到这里的时候，眼睛都亮了。这家店虽然看起来很普通，但是卫生程度绝对是一流的。我亲眼看到老板娘每天早上4点多就起来准备，所有的食材都是现场加工，面团现揉，豆浆现打，连油条都是现炸的。小文说起第一次去那家早餐店的情景，简直滔滔不绝。她告诉我，老板娘虽然年纪大了，但是每天都戴着口罩和帽子，手上戴着卫生手套，围裙也是干干净净的。最让她震惊的是，这家店居然还有食品安全检测证明，就贴在店门口最显眼的位置。丽姐，你是不知道，我当时真的被惊到了。小文激动地说，你看啊，这样的老店在大陆很多都会为了省事买现成的食材，但是人家坚持50年如一日，每样东西都要自己做，而且卫生程度绝对没得说。那天早上，小文点了一份热豆浆、蛋饼和油条。当老板娘把早餐端上来的时候，她都惊呆了。豆浆是现打的，香浓顺滑，一点豆腥味都没有。蛋饼外皮酥脆，里面包的高丽菜和红萝卜都新鲜爽口。油条更是金黄酥脆，一点也不油腻。我真的要感谢闺蜜带我来这家店。小文说着说着眼眶都红了，你知道吗？在吃早餐的时候，我看到一位卫生局的检查员突击检查，老板娘特别淡定，直接请检查员查看所有的食材和后厨。这种场景在大陆真的很少见，一般商家看到检查都会紧张。就在小文吃早餐的时候，一个穿着白衬衫的男生走进了早餐店。老板娘，我要一份皮蛋瘦肉粥，再来2个包子，他笑着说。老板娘看到他，立刻热情地打招呼，阿杰医师，今天这么早啊？原来这位就是后来成为小文老公的许医师。他是当地一家医院的医生，父母开了一家医药企业，家境优渥，但为人特别谦和。那天早上他刚值完夜班，想来吃点早餐再回家。你们知道最神奇的是什么吗？
小文说到这里，眼睛里满是崇拜。许医师告诉我，台湾对食品安全的管理特别严格。比如说，如果被查出使用地沟油或者过期食材，不仅要罚款，还要负刑事责任，甚至可能会被判刑。所以很多老店宁可成本高一点，也绝对不会在食品安全上偷工减料。小文说，那天的早餐虽然只花了80多元新台币，但是却让他对台湾的认识完全改观。他发现这里虽然没有大陆那么多光鲜亮丽的外表，但是在食品安全这些关系到老百姓日常生活的细节上做得真的很到位。你知道最让我感动的是什么吗？小文接着说，那家早餐店的老板娘告诉我，他家的配方和做法都是祖传的，从来没有因为成本上涨就偷工减料。在他看来，做生意最重要的就是良心，要对得起每一个信任你的客人。在这家早餐店，小文和许医师有了第一次交谈。当时许医师正好坐在他旁边的位置，看到他对着早餐拍个不停，就好奇地问他是不是第一次来台湾。就这样，两个人聊起来了。许医师真的是个很贴心的人。小文跟我说起这段初遇时，满脸幸福。他看我对台湾的食品安全这么感兴趣，就主动给我介绍了很多台湾的管理制度。原来台湾早在很多年前就建立了从农场到餐桌的全程监管体系，每个环节都有严格的把关。家人们，你们可能会觉得这也没什么特别的，但是小文告诉我，正是这些看似平常的细节，让他对台湾的印象彻底改观。比如说，在那家早餐店，他看到墙上贴着一张食材登录表，上面详细记录了每种食材的进货日期、供应商信息，甚至连冰箱的温度记录都有。在大陆，我们确实也在努力改善食品安全，但是和台湾比起来，感觉还是有差距。小文说，就拿我在广州常去的那些网红早餐店来说，装修的金碧辉煌，价格贵得要死，但是食材的来源和安全程度真的很难让人完全放心。许医师那天给小文讲了很多台湾的食品安全制度，比如说，台湾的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规定，如果商家违反食品安全规定，不仅要受到重罚，还可能面临吊销营业执照的处罚。更重要的是，这些法律真的会被严格执行，不会因为商家有关系就网开一面。你知道吗，丽姐？小文说，许医师告诉我，台湾的民众对食品安全特别重视。如果发现有商家用劣质食材或者卫生条件差，顾客可以直接打电话举报，相关部门会立即派人去检查。这种全民监督的氛围真的让人特别有安全感。那顿早餐后，许医师主动加了小文的联系方式，说以后可以带他去台湾其他有特色的老店尝尝。就这样，两个人开始了频繁的联系。每次约会，许医师都会带小文去一些台湾最地道的小店，让他真正体会到了台湾的饮食文化。有一次，许医师带我去一家开了70多年的面店。小文说起这段经历时，眼睛都在发光。老板是第3代传人了，但是坚持用最传统的方式熬高汤，每天凌晨3点就要起来准备，就为了给客人最好的口味。这种工匠精神真的让人特别感动。随着接触的深入，小文发现许医师不仅在事业上很优秀，为人处事也特别温和有礼。他们的感情也在不断升温，但是双方父母却都持反对态度。小文的父母觉得台湾条件不如大陆好，担心女儿去了会吃苦。许医师的父母则担心陆籍媳妇会不适应台湾的生活方式。被迫弃婚断子绝孙。大家好，我是丽姐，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感谢大家的订阅。哎呀，家人们呐，今天我要跟大家唠叨一个让我这个做红娘的都想翻白眼的相亲故事。真是应了那句话，一物降一物，我这马上就要讲的故事，那可真是让我这个从业20多年的老红娘都忍不住想发飙。事情是这样的，前几天来了一位小姐姐，那真是标准的白富美，今年32岁，在广州某知名银行当经理。大家别看她年纪是大了点，那保养得跟25、6岁的小姑娘似的。这不，一进门我就被她身上那股气质给惊艳到了。丽姐，我听说你是广州最会牵红线的媒婆，我这不特意从天河区赶过来找你帮忙。小姐姐坐下来就开门见山，我笑呵呵地给她倒了杯茶。妹子，先别急，慢慢说。
来，跟丽姐说说你理想中的另一半是什么样的？谁知道这一问不要紧，这位小姐姐立马掏出了手机备忘录，我定睛一看，好家伙，整整一个清单，从身高、学历、收入、财产、户籍、家庭背景，那是一条一条罗列的明明白白。丽姐，我的要求其实不高，小姐姐轻描淡写地说。首先啊，身高必须1.8米以上，长相嘛不用多帅，但是要干净整洁，气质要好。学历必须是全日制重点大学研究生及以上，年收入税后50万起步。在广州市区要有至少一套100平米以上的学区房，全款。车子最好是50万以上的豪车，我听得嘴角直抽抽，这还叫不高？我的老天爷，可人家还没说完呢。负责人还要接受司法调查，这种雷厉风行的执法力度在大陆真的很少见。许医师的父母经营的医药企业也让小文对台湾的食品安全管理有了更深的认识。原来台湾的食品安全管理是多部门联动的，从农业部门到卫生部门，从检验单位到执法部门，形成了一个完整的监管链条。最让我感动的是，小文说这边的商家都很自觉。比如说我婆婆经常会去一家面包店买点心，那家店的老板会主动在产品上标注制作时间，甚至连使用的奶油面粉都标得清清楚楚。过期的面包一律打折处理，绝不会偷偷混在新面包里卖。现在小文和许医师已经在台湾定居下来了。他说，虽然台湾的生活节奏比不上大陆那么快，购物也没有那么方便，但是这里的生活品质却让他感到特别安心。其实在台湾生活久了，我才明白什么叫真正的幸福。小文感慨道，不是外表的光鲜亮丽，而是每一顿饭都能吃得放心，每一天都过得踏实。许医师常说，医者父母心，他们家做医药生意，最看重的就是良心。我现在特别理解这句话的意思了。前几天，小文还专门带父母来台湾游玩。当他带着父母去那家让他和许医师结缘的早餐店时，父母也被深深打动了。我爸说，他终于明白为什么我会选择在台湾生活了。小文笑着说，因为这里虽然不富丽堂皇，但是处处都能感受到对生命的尊重，对品质的坚持。家人们，听到这里，你们是不是也被小文的故事打动了呢？其实爱情和生活都是一样的，不在于表面的光鲜，而在于内里的真诚。就像那家让小文彻底改变对台湾印象的早餐店，50年如一日的坚持才是最动人的地方。说起来还有一件特别有意思的事情，小文跟我分享到，现在我已经完全适应了台湾的生活方式，甚至还在社交平台上开了个账号，专门分享台湾的美食和生活日常。没想到还真的吸引了不少粉丝，特别是想来台湾生活的大陆女孩子。家人们，小文现在过得可开心了。他说现在每天早上跟许医师一起去早餐店吃早餐已经成了最幸福的日常。老板娘看着他们从相识相恋到结婚，感情也特别好，经常会给他们多加料，或者变着花样给他们做一些新品尝尝。最让我感动的是，小文说台湾这边的商家都特别实在。比如说那家早餐店旁边开了一家连锁早餐店，价格比他们便宜，但是老板娘从来不担心生意会被抢走。她说，做生意最重要的是把品质守住，把老顾客的信任守住，其他的都不重要。说起台湾的食品安全，小文现在可以说是个专家了。他告诉我，台湾不仅有严格的食品安全法规，还有完善的食品溯源系统。你知道吗，丽姐？这边的很多餐厅都会主动公布食材的来源，有些甚至会把供应商的资质证明都贴出来。这种透明度真的让人很放心。现在小文和许医师的感情越来越好，许医师的父母看到儿媳妇这么用心经营家庭，也是越来越喜欢她。我婆婆现在经常夸我，小文笑着说我比台湾女孩子还要懂得生活。现在我们俩经常一起去市场买菜，一起研究新的菜品。小文的父母看到女儿过得这么幸福，也放心了。其实一开始我父母真的很担心，小文说，但是现在他们每次来台湾都会感叹这边的生活质量真的很好，特别是看到这边对食品安全的重视程度，对老年人的关怀程度，他们现在已经在考虑以后要不要也过来定居了。
家人们听了小文的故事，是不是觉得特别暖心呢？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对一个地方的偏见，往往来自于信息的不对等。就像小文，如果不是那次因为闺蜜而来台湾，如果不是那家让她刮目相看的早餐店，如果不是遇见温柔体贴的许医师，她可能永远都不会知道，原来生活还可以是这个样子。所以说，在爱情和生活的选择上，我们要学会用心去感受，用眼去发现。就像那些坚持了几十年的老店，他们的坚持和匠心才是真正的富有。而小文和许医师的故事也告诉我们，真正的幸福不在于外在的条件，而在于内心的满足和安定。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如果你们也有类似的经历，欢迎在下面留言分享哦。我是丽姐，我们下期再见。